前访问好像有说你想生个龙宝宝。对呀、啊，因为我属龙。你们现在平常都有在做功课？前天有啦。喂，不可能一开始就这么重口味吧？这群人董仔首次与品牌推出个人联名视频，五日举办粉丝见面会。未婚夫海莉虽然没有爱香水，但惊喜准备就是就懂玫瑰花，非常浪漫。不过去年答应求婚的董仔被问到什么时候登记结婚，他也给出答案了。去年求婚了吗？对，有机会登记办婚礼。会，我今年会登记，但还没有要到办婚礼这件事情。我也有先跟阿嬷瞧过了，因为毕竟老人家比较传统嘛，所以先登记这件事情他 OK。 那因为我还在看日子，所以大概几个月？我其实给了三个日子给老师，我一样是给520、530跟828。520就是520，530是海莉生日，828是我生日，都不 OK 就看老师给我几月几号啊。不会不 OK， 大家请放心，我们喝过紫微斗数了。喂，你真的很迷信。有一点，但是我觉得好的听，因为我目前都没听到不好的。之前访问好像有说你想生个龙宝宝。对呀、啊，因为我属龙，我就觉得小龙女这样叫好像很厉害很可爱啊。小龙子、小龙子、小龙女啊。背了吗？没有啦，啊不会啦。还没，今年四月，哎、欸，现在就四月嘞，四月以后开始着床才会是属龙，太早还不是属龙哦。那海莉也要可惜。有啦，他有去做精子的检验。有那活跃指数。我跟你说，一切健康，这可以讲吗？他应该不会怪我，他的精子很健康，活动力也够，可是呢，数量少。哇！全世界都知道数量少，没有没有。可是医生说哦，调配作息或是多吃一些，男生要吃锌就可以补充。你们现在平常都有在做功课？前天有啦。前天有？有啦有啦，前天啦。那会不会已经顺利了？还没啦，还没啦。还没有感觉到？还对对，还没。算用是还是有在谈？有弊有弊啦，还在弊啦，先弊不是精子的浓度这么低，可是它就那么低了，它当然就是在乱打，对啊，就是没有，先缓缓，先缓缓，好热好热哦，先冲事业，先冲事业，好热。记者小编光听也是觉得好热呀，粉丝们看到董仔爱情事业两得意，一定也是非常开心啦，也祝福龙宝宝计划成功喽。